我今天刚接手这个机场，地方挺大，但什么都没有啊，怪不得开不下去了。让我来改造一下，基础设施一定要好，飞机要最好的，椅子也要换个舒服的，餐食也要丰盛些。再招几个帅气的机长，可爱的空姐，现在可以开通航线，正式营业了。